很多时候吃软饭也是一种无奈之举。就你那牙，你还吃什么糖醋肉啊你啊，你那肚子好了那肠胃行吗？那牛肉段那炸的那东西啊。吃软烂的食物真的能护牙养胃吗？这个就是长期吃软烂食物导致的缺乏。这个时候容易得什么病呢？就是我们经常说到的最怕的是脑血管病。经典硬菜也能软着吃，今天的节目就来跟大家说说吃软饭的那些好与坏。健康饮食，服从口入，吃出营养，吃出健康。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我是主持人铁峰。今天给我们分享养生菜的依然是我们的老朋友，国家高级营养师，您的健康管理专家阮老师。铁峰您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阮英平，国家高级公共营养师，中医健康管理师，国家高级健康管理师。同时欢迎两位健康观察员，阮老师。哎，今儿我听说一个秘密，一个小秘密。什么小秘密？刚才啊，咱不后台化妆吗？啊，对。化妆的时候吧，我就听哈，正义跟梦竹说什么？吵起来了。吵起来有什么事？别的我没听着 啊，但有一句话我听着了。什么话？而且还是正义的小秘密。哎，对对对对。我可没有什么秘密啊，任老师，铁鹏老师指定听错了。我能听错？我告诉你，任老师啊，说，正义跟梦竹说，说什么？我要吃软饭。老师啊，这可都录着呢。嗯，我这点小秘密，现在全国观众都知道了。嗯嗯，就是，关键是这是一个误会。误会啊？误会，误会。咱先别说误会不误会，咱们先问问他们。梦竹。他说这话没？说了。说实话，你看，怎么样？我没冤枉你。但是啊，还有个但是，这事儿吧，确实是一个误会，因为正义嘛是牙坏了，牙去修，吃不了硬的东西，所以说他想吃软饭。哦，你说的吃软饭，是这么个事儿啊？对，牙的事儿啊。这您看吧，这事儿闹了个笑话。嗯。但是在生活中啊，吃软饭。可不只是一个贬义词，其实有的时候也是很多人的无奈之举。嗯，他万般不得已的情况下，他就不得不吃软饭。你看着没？不管什么事儿，你到了阮老师这儿，他都有故事。哎呦，对不对？不是故事，我跟你说，铁鹏老师，他是一个真事儿啊！而且这真事儿呢，还发生在咱们身边，就是老陈家他们那个事儿。嗨，老陈家啊，老陈家随便拿个什么事儿出来都是故事。不信你跟我看看去，怎么样？要不上老陈家看看？不能再这么吃了，是真不能再喝粥。我也吃肉了，咱俩不能这样，咱俩得反抗啊！那必须得反抗。你等，你等着一会儿啊！你看我怎么说的？那上顿粥，下顿粥哪能行？这谁能受了？我一想那糖醋肉了呢，我想吃溜肉段。你说你俩，哎呀天！就你那牙，你还吃什么糖醋肉啊你啊？你那肚子好了，那肠胃行吗？那溜肉段那炸的那东西啊！哎呀，奶！你要这么说的话吧，我觉得我牙好了，我能吃肉。哼，没想到吧，好这么快，我也好了。我的肠胃啊，经过你这段时间那个小米粥、小咸菜、小咸菜、小米粥调养，好多了。现在你可行了，痊愈了。那溜肉段多嚼一会儿，它不能吃。对对对 对，你带孩子跟人闹，那你那牙不也有点松吗？你还吃什么吃啊？你吃点那个粥得了，你天天想吃好吃的。你孙子，他这主要是心情是压抑了，这是。完牙好了，他说想吃个这个，这什么？那你这你尝尝，孙子，这是跟那个阮老师学的那个健脾八珍膏，健脾多吃点啊，好吃。嗯，好，哦，哎呀，咋了，孙子？你看你吃个糯米都这样，还糖醋肉呢，你。不是那老伴儿，你说那阮老师就不能把这个硬菜给他做软了吗？就非得吃肉是不？嗯嗯，对对对，这招好，我这做个软版糖醋肉呗，咱。对，嗯，
那啥，你拿手机，你问问阮老师，这能不能把你那个糖醋肉的给做软点儿？那行，那我来。我呀，在这儿告诉大伙儿，我不仅能让老陈家他们家老爷子跟他孙子吃上这个硬菜的这个味道，而且我还能让他们吃得更健康。阮老师他怎么把这个硬菜他变成软菜的？这里很简单，我只需要把这个硬菜的肉换另外一种肉，这就行了。换肉啊？啊，换食材啊？这事儿不是我经常干的吗？这事儿我也干过呀。啊，那你说说吧。你看看啊，五花肉换梅花肉，梅花肉换里脊肉，啊，糖醋的、溜肉段的，啊，想换哪块换哪块。我是要换成鱼肉，但是鱼肉，我觉得不好。对啊，我也觉得阮老师这事儿太草率了。是不是？对呀、啊，鱼肉里面都是刺儿，对吧？本身它就费劲吃着，然后挑着也费劲儿，对吧？你换成它反倒费事了呀。那个鱼肉吧，一下锅它就烂了，乱糊成一堆了，它不太容易做。我跟您说吧，我今天换的这个鱼它没刺儿。撒谎啊！撒谎！还能有没有刺儿的鱼？我根本不相信。我说一个名字给你听，你就知道了。龙利鱼它没刺儿。你看你这孩子就说话太早，你说这话我都没敢说。但是他要炸着吃这事儿。这个龙利鱼呀、啊，这个味道，这个鲜美呀、啊，这个口感，这个爽滑呀、啊，而且龙利鱼没有一点的腥味儿和别的那种味道。这个龙利鱼高蛋白，营养丰富，它是一个海产鱼。那么今天我们刚才看到老陈家他们的要求是什么呢？要这个硬菜软做。那我想了一想啊，我就推荐一道糖醋龙利鱼。这道糖醋龙利鱼呢，不光是适合咱们说到的牙齿啊、胃肠不好的这些朋友来吃，它还适合有心脑血管病的，包括什么动脉硬化呀、视力减退呀、记忆力下降啊，包括这些朋友来吃。这样，我们呢到第二现场，我们厨师都准备好了，您呢指导他啊，让他来做。咱们就一边做一边给大家现场解说。大家好，我是营养菜达人郭辉奇，今天这道菜由我来为大家展示。那么这道菜它所需要的食材是龙利鱼一片，鸡蛋一个，番茄酱三汤匙，黑芝麻少许，然后淀粉呐、白醋啊、糖啊、盐呐、适量。首先呢，要把洗好的龙利鱼给它切成块，放到碗里，然后在碗里放少许盐，再倒入蛋清，给它搅拌均匀，腌制5分钟。阮老师，正好这个鱼肉呀，它是需要腌制的。我有一个问题就想知道了。这个您刚才说了，这道菜适合有心脑血管疾病、动脉硬化，然后视力呀、记忆力减弱这样的人群食用。对。那龙利鱼是不是含有什么营养的元素啊？所以才有这么多的食物功效？我在这儿呢，跟大家说一说，这个龙利鱼呢，它是一种优质的海洋鱼类。它脂肪当中含有什么呢？叫不饱和脂肪酸。那么不饱和脂肪酸呢，它有抗动脉粥样硬化的作用，那它就对防止心脑血管病啊、增强记忆力呀、啊、就是颇有益处了。同时呢，孟竹说到了这个营养，那么根据这个营养测定啊，龙利鱼里头所含的欧米伽三这个脂肪酸呢，可以抑制眼睛里的自由基，防止眼底新生血管的形成，这样呢就能降低咱们晶状体炎症的发生。所以呢，这个龙利鱼有的时候我们也称它叫护眼的鱼肉。现在医院里头，尤其是眼科，有一些上了年纪的人、说到医院去给眼底打激光。哎呦，这个打激光就是在抑制眼底新生血管的破裂，就是在做您说的这件事儿。对对对，所以我在这儿啊，也得跟我们的观众朋友说，包括我们两位观察员，他们这一代用眼过度，手机早早的就拿在手里了，太安逸。就是用眼过度的人，老年人啊，
经常做什么绣花啊细致活的人，用眼频率比较高的这些比较高的人，这个龙利鱼都适合你。记住里边有欧米伽三，对我们的眼睛真的有很大的帮助。对，咱别光说这鱼啊，腌差不多了吧？腌好的鱼肉呢，这就要开炸了。先把腌好的龙利鱼裹匀淀粉，然后锅里呢大火热油到七成热。老师，你这太专业了啊！这七成热我们怎么看呢？怎么判断？有一个小窍门，那个家里的木头筷子干什么用啊？油热了是不是七成热？把那个木头筷子往这油锅里一站，一插，你看到均匀的冒一些小气泡，这个时候就是七成热。哎，这方法太简单了啊！筷子一插进就行了。然后咱们确认好油温，就往里头倒入裹好淀粉的龙利鱼，然后开成小火，不能大火，把火炸糊了啊。开成小火炸五分钟，然后把炸好的龙利鱼啊一块给它盛出来放凉一些，然后再倒入锅里复炸一次。老师，那这次还是用小火炸吗？哎，这次不是小火了，是大火。这么说吧，第一次炸是为了让这个食物熟，对，第二次炸是为了让这个食物脆，哦，外焦外焦里嫩，就这么来的。第二次咱们复炸到颜色金黄，这个时候就把它盛出来备用。下一步干什么呢？我们炒汁儿。这锅里呢留一点油，别多了啊，加上番茄酱、白醋、糖。到这个汁儿冒泡以后，好家伙，把这个龙利鱼倒进去翻炒均匀，就可以盛盘了。这么快就好了啊？你这也太简单了吧，我都学会了。我还有一句话没说呢。是吧？就是盛出来以后啊，最后在这个菜的表面撒一点黑芝麻。这就是为了好看呗。哪儿哪儿哪儿，黑芝麻对眼睛可好了。就是啊，我每天都吃这么大一勺黑芝麻，我在节目里讲过这事儿啊。那为啥我没有白头发呀？我也吃啊。就是，那都是有原因的。这道菜呢，从开始准备到制作完成，也就是20分钟左右。哎，差不离。这还腌了一段时间。对，再加上切。一片龙利鱼市场上在超市里买就是10几块钱，但是这里呢我也得提醒大伙注意啊，比方说我们有些朋友查出来有肝硬化的啊，有痛风的，有一些什么出血性疾病的人群啊，只要查出来这类问题，你不太适合吃这道菜。长期吃软烂食物，这些疾病就会找上你。这个就是长期吃软烂食物导致的缺乏，这个时候容易得什么病呢？就是我们经常说到的最怕的心脑血管病。早晚吃软，中午吃硬，长寿老人的饮食秘诀重在一日三餐。我们就遵循一个什么呢？早晚吃软点，中午我吃硬的，遵循这个原则。健康生活吃出来，就现在。我经常说呀，食能治病也能治病。那么现在我们再回到硬菜软食的初衷，为什么大家要我们帮忙改造改造这些菜呀？就是因为自身的一些情况，现在或者是目前或者是当下不能吃过硬的食物。比方说这牙不好松动了，我们这些老年朋友，比方说脾胃虚弱的人了，他不能吃硬的了，所以呢他们就想把之前的硬菜给它改造一下，改造成自己能吃的菜。我们呢在这方面呢能够给我们的观众朋友提供很多方面的帮助。我觉得这个问题吧还得想办法哈啊，从这个问题的源头上着手。我们要研究这个人要吃软的还是吃硬的之前啊，我们是不是得先搞清楚啊你自己这牙啊他为什么就提前下岗了。你不用说别的，我们家我姥姥啊99岁没的啊，
这一辈子不靠别的，就靠一口好牙。嗯，哎呦，这个人牙口好，这才能够吃嘛嘛香，对不对？对对对对。哎，我今天提出这个问题，其实是想让大家知道，这个牙很重要，它是人骨髓的一部分。肾主骨生髓，对吧？对，我们都知道，那钙沉积在骨头上，还要沉积在牙齿上。对，肾好，寿命就长啊，对不对？肾阳足，寿命就长啊。对对对，阳气一灭，阳气一绝，生命不就没有了吗？对，首先肾好，牙口就好，这是一个。还有呢，人和人不同，基因不同。嗯，有的人的牙齿啊，天生就容易被龋坏。有的人这一辈子牙齿都没有用心去维护，哎，但是没大事儿，这是基因上的区别。你看，之前我还遇到过一个老伙伴，69岁，身体不错，就是没什么牙了，时不时的，就是想，什么菜软呢？什么菜我能嚼得动啊？就找软的食物吃。所以呢，你知道他吃什么吗？嗯，蛋糕，而且专门买那种特别软的蛋糕，然后。3个月之后，他吃出状况了，猜猜吧。我猜猜吧，我觉得可能是血糖高了吧。啊，甜的吃3个月，血糖高了。有这可能。啊，有这个可能。嗯。哎，但是他没去查。嗯。那看来不是血糖的事了。对，可能剩那几颗牙都虫子牙了。啊。本来牙就不全了。那也不用虫牙了，基本上掉没了。还能是什么问题呢？我猜不出来了。啊。这个是真的很难猜到，我不卖关子了啊。嗯，就是我告诉大家，这老爷子才69岁，走不了路了，而且脑袋不太清醒。这老先生上医院一查，出现了非常严重的营养不良。哦。而且从那个时候开始，吃的东西越来越少，消化功能越来越差。啊，以前一顿能吃2-3罐蛋糕。后来是一顿一块蛋糕都吃不了了，这个就是长期吃软烂食物导致的维生素 B12 的缺乏。一个人呢，维生素 B12 缺乏的时候，就会出现食欲下降，这个时候容易得什么病呢？就是我们经常说到的最怕的心脑血管病，还会使我们的胃的蠕动锻炼减少了，胃的正常的机能它也下降了。另外呢，软烂的食物往往缺乏膳食纤维，膳食纤维是胃肠道黏膜构成所需要的重要的营养素。那如果我们缺少了膳食纤维，胃肠道的黏膜它逐渐的就会萎缩。刚才阮老师反复还提到了走路不稳，为什么大家知道吗？老人走路不稳，头脑不清楚，是因为在我们下颚这个肌肉和我们的大脑之间有一条非常隐秘的通道，我们叫经络。经络，对，人在咀嚼的时候，口腔感受器它会借由这个通道将信号传达到大脑，从而显著的增加脑细胞的信息传递工作，提高大脑的工作效率。所以说啊，这个吃软食太多的人，他咀嚼少，对，他就会使这个人的头脑这个活力下降，哎，时间长了，他不就诱发老年痴呆了吗？咀嚼食物，你在咀嚼的过程当中，它能刺激我们唾液分泌的功效。那么唾液当中含有什么呢？消化酶。嗯，这个消化酶更是进行消化的一个必须的物质。对。那么如果说咱们老同志啊，仅仅是吃一些软乎的糊糊啊，就这个汁液的那种食物啊，都打成汁儿了，那么这个消化吸收也会受到影响，长此以往对健康真的是不利。所以我是建议我们老同志，我们吃饭的时候应该做到什么呢？软硬同吃。嗯，那如果说哎真的咱牙齿不好，牙齿所剩不多了，你该多吃一些软食，但是你不能只吃单一的食物，一定要营养均衡。比方说肉，你说我嚼不动，嚼不动高压锅呀，高压锅里焖出来不就软烂了吗？对不对？你把它切成肉丝儿啊，肉丁儿细碎一点，哎，熬那个粥，搁在一起做饭啊。还有呢，蔬菜水果我们也可以把它榨成汁儿。如果牙齿还行的话，我们就遵循一个什么呢？早晚吃软点儿，中午我吃硬的，遵循这个原则。因为早上啊，人的脾胃啊，一晚上睡醒了有点困顿呆滞了，我们老同志就是
哎呦，早上起来我真的有点吃不下呀，哎，觉得食欲不佳，这个时候喝点稀饭呐，啊，什么豆浆、牛奶呀、啊，等等，啊，米糊花等等，啊，啊，菜泥也行啊，等等。晚上我们吃完晚饭以后，由于活动少了吧，我们这个时候也是应该吃一些容易消化的软食。这中午和两餐之间，尽量的我们可以吃一些比较硬的食物，来锻炼我们牙齿的咀嚼功能。比方说，松子儿、坚果，是不是？嗯。花生米儿啊，新鲜脆嫩的那些菜茎啊、水果等等。不过呢，我们所谓的这个硬食啊，说是硬硬硬，你也不能太硬了。嗯。就是说你吃到嘴里，你稍稍的用点力就能把它嚼碎，这个就成。像我们老同志有些烙饼烙得太硬了，这个呢嚼不动，我这种主食啊我就不建议老同志多吃。其实我觉得啊，按照您刚才这说法哈，啊，除了食物制作方面要考究之外，嗯，及时镶牙也很重要啊，确实自然的啦。哎，这个一年四季一日三餐，想要吃出营养吃出健康，这做饭吃饭是不能马马虎虎的。嗯，如果您想知道自己的身体状况是不是需要吃软食，或者想寻找简单易做适合您吃的健康饮食，那您可以扫描屏幕上方的二维码，添加栏目微信，把您的需求发给我们，让阮老师来帮您定制专属菜谱。让胃肠功能差的孩子吃软食，后果不堪设想。看上去孩子吃得挺爽，实际上呢是导致了孩子的颌骨由于刺激不够，它不能充分的发育，牙颌畸形，甚至是颜面也出现了畸形。清洁消毒海绵拖把就是这样简单，五分钟以后大伙儿就能发现，哎呦，这个污渍啊已经被泡出来了，问题就解决了。健康生活吃出来，就现在。老师，说到这儿啊，我们微信群里面现在已经好多好多问题了。有人问说，你什么时候才能说孩子多吃点软食这件事儿啊？这个孩子吃软食是不是更容易消化呀？嗯，这我们说的第三个问题。嗯嗯嗯。这个问题就引发了网友很多激烈的讨论。嗯，像这个叫灵儿姥姥的阿姨，她就问了，说她小孙女三四岁的时候就不太爱吃饭，家里就给做了很多软烂的那种食物吧。嗯，后来吧，到了换牙的这个年纪，她小孙女的乳牙就一直不掉，后来呢，这个新牙又长出来了。嗯，但是乳牙呢就被挤得歪歪扭扭，特别的难看。嗯嗯嗯。就是牙齿里出外进的。对对对，这个问题啊，家长朋友要谨记三点啊。第一点，长期吃软烂的食物会使孩子的牙齿的咬合力不够，那么食物呢对于我们颌骨的发育的刺激也就不够了，这就会导致乳牙牙根难以自然的吸收，乳牙自然就不愿意让弦呢，那么新生出来的恒牙就只能往后边往两边靠，这就导致孩子的牙齿长出来就畸形了啊，这是第一点。那么第二点就是给孩子的饮食吧，就吃得过于精细了，又过于软烂了，那孩子一下软的烂的也不用嚼了，这不费劲儿的喝你就不就行了，看上去孩子吃得挺爽挺轻松啊，咱这个做长辈的喂饭也喂得挺快，实际上呢是导致了孩子的颌骨由于刺激不够，它不能充分的发育，那即使乳牙恒牙正常的替换，可是恒牙不断的生长啊，而且是大于颌骨的发育速度，那么依然就会出现牙齿排列不齐，那么还有呢就是牙颌畸形，甚至是颜面也出现了畸形，这是我要说的第二点。那么有关孩子牙齿的问题还有第三点，第三点就是如果孩子吃得过于精细了，食物呢就容易在孩子的口腔内残存，那不少的孩子刷牙的习惯没有养成，或者是方法也不太正确，家长也不盯着，胡乱来两下子就算刷了牙了，那么稍微过一段时间孩子的牙齿的病变就出现了，比方说龋齿缺损、乳牙过早的丢失、恒牙萌出的间隙不足，
这样呢也能造成孩子牙齿的排列不整齐。所以说啊，这个家长要想让这孩子能够健康成长啊，得付出一些代价。首先在吃东西这个事儿上应该砸一些。大脑这是核心，第一大脑，人第二大脑是哪你们知道吗？肠道。肠道，人呢刚出生的时候我们的最大免疫器官是我们的胸腺。20岁之后胸腺就不干活了，他把免疫功能转移给肠道。对，肠道是人的第二大脑，肠道里最要紧的东西是什么？是益生菌。益生菌不光在那儿翻地，它还要放出各种各样的化学物质刺激肠道，像人到什么时候该干什么了。比如说益生菌丰富的人，益生菌搭配合理的人，到了这个时间点它就会放出物质告诉大脑你应该饿了，吃饭，你应该吃什么样的食物。有的人他就想吃素，有的人就想吃肉，这一切其实全跟益生菌有关系。所以我们现在特别提倡，不论是小孩还是成年人，在适当的情况下关注一下我们身体里的肠道益生菌。对，关注一生你的健康就能伴随一生。这微友都问了，说这个妙招什么时候能支一下啊？哎呀，那什么内容？要不你说说。这个微友说了，他说自己家里面用的呀是这种海绵头的拖把，用几次之后呢，海绵的部分就看起来很脏很脏了，然后就想要一个能把这个拖把说杀菌呐、清洁干净的一个小妙招。这么一个小妙招。对啊，我也算是一个家庭主妇吧，这家里活哈什么都干啊，回家干家务，出来干工作，这个事儿简单，准备一个塑料袋，把它套在这个拖把的海绵头上，然后呢你把它捏住，看看漏不漏，不漏往里头撒什么小苏打、花露水、清洁精，家里有啤酒的给它倒点啤酒，再加点温开水。我以为再给它上点花生米呢。就是吗？量不要多啊，够那个海绵头吸收就差不离了。你要水太多了，那袋里就漏出来了啊。然后把它系紧，闷上会儿，差不多5分钟。5分钟以后，大伙儿就能发现，哎呦，这个污渍啊已经被泡出来了。然后这拖把拿出来，这个拖把头在清水下啊来回来回的捅一捅，清洗干净。问题就解决了。这个方法听起来倒是挺简单的，但是听阮老师这么说，我这个脑子实在是跟不上这个画面了。那你就得扫扫码呗，一扫码就全到你手机里了，你就知道啦。其实呢说这个事儿啊，以前也有微友跟我要过这个小妙招。我当时我教了他之后，他呢就把整个操作的过程给记录下来了，拍下来了。对，而且他还给我发过来了。所以呢我们可以看看我们观众给我拍的这个整个过程，这小视频。对，科技改变生活多好，来看看看一看。袁老师的方法，我家拖布也变干净了。吃出营养，吃出健康。今天的节目里，阮老师教给大家一道硬菜软做的方法，还分享给我们一个家里拖布清洁杀菌的小妙招。辛苦阮老师了。不辛苦，应该的。做菜是个技术活，阮老师这儿妙招多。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添加栏目微信，发来您日常生活当中遇到的一切困惑，让我们来帮您。